伫婚礼有一个负责人带囡仔去病院看喙齿，却甲另外一个1岁外的查某囝留伫车内，热甲规身躯汗。送病院检查是有发水的状况，加在是无性命危险。也毋过，这个囡仔的老母婚恋关的社会处表示讲，因为违反着离校法，所以表示会开罚。 有民众伫停车场听到囡仔哭甲足凄惨的，听声音最后找到这架车，发现车门无锁，车门拍开，敢若看到一位查某囡仔倒伫囡仔的汽车座椅顶面，面红记记，规身躯干，唔知影已经伫遮拍偌久啊！你看，他那个眼睛，他这个要通报113了。 日头车爷爷，这个查某囡仔说互关伫车内，民众感觉真唔甘，紧甲伊下风，佮摕4支电风出来。乖哦！ 查某囡仔互关伫车内地点，就伫婚林后尾绿色病院的室外停车场。早当工民众发现这款喊告的状况了后，马上报警处理，也通知病院护理师赶紧抱囡仔去检查。他被送来的时候是属于一个全身比较湿哒哒的一个状况，然后是身体属于偏热。我们测量体温比较偏高，大概37度8。 然后是属于呼吸比较为快，有一些轻度脱水的状况。依据我们相关这个儿少法的就是99条来处3000到15000元的这样的一个罚款，同时还要4到40小时的这个亲子教育。 甲囡仔关伫车内的老母，伫民众报警了后的半点钟才出现。伊向警方表示讲，厝内有5个囡仔，较大汉的3个去上课了后，伊带7岁第4个来看喙齿，感觉几分钟就当出来，所以才互上细汉的查某囝家己留伫车顶。加在即届有热心的民众即时发现，才无发生悲剧。毋过，这位阿母互6岁以下囡仔家己一个人，这依照违反离校款法开罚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